怎么着？嗯，还没睡醒吗？带航来看一下。在这里等爸爸，爸爸挂号先。把口罩戴起来啊！在医院不能不戴口罩。挂上号，看一下鼻科。还要那个吗？是你把那个本子放在那里排队嘛？不玩啦，等一下很快就到你了。下来，下来，等一下医生叫你了，快点。去吧，跟小朋友们一起吧。希望人不多吧，今天是礼拜二。哦哟，啊不是很多，今天还是有希望的。进来，进来，进来！你在玩什么？嗯？好多怪兽在里面。好多怪兽在里面啊！我玩打怪兽游戏。不要乱跑哦。10点半了，还能不能轮得到还是个问题呢？现在，咋的？你就天天在那里玩手机啊？没得救了，机不离手啊！今天和海哥又带航来医院复查，他那个鼻子啊，吃了个把星期的药吧，感觉还是没什么效果。今天来复查看一下，到底要怎么样啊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梁。今天又是比较揪心的一天啊。今天上午的话，我和海哥跑了2趟医院，一个的话就是妇幼，一个的话就是人民医院。这2家医院的话，我和海哥都有带涵去看过那个鼻子，因为的话，涵那个鼻子不是腺样体肥大嘛，开的那个喷的药，还有一个就是那个吃的药，现在基本上是已经吃完还有喷完了，但是的话，它那个效果说实在话，不是很明显，但是的话有一点点缓解的作用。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那个嘴巴都是张开的，然后的话呼吸困难，嘴巴特别的干，还有咳嗽。咳嗽的话已经1个多月了吧。之前的话我一直以为他咳嗽可能就是因为上火了，或者吃错啥东西了，或者什么什么的。然后今天去咨询了一番，好多专业的用词我不太清楚，因为的话那医生也跟你详谈一番了，但是有些我也不太了解。但是的话我就知道他现在这个咳嗽不是任何东西引起的，而是因为他那个鼻子啊，他所以说他这个鼻子一直堵着，很多问题吧，并发症特别的多。今天真的是不得已啊，非得去一趟医院，去2家医院，2个医生都给出了一样的结果。然后的话，现在我和海哥就是不知道要怎么办。2个医生说现在不开药了，开药已经没什么用，没什么效果了。因为去年的话，涵也有过那个腺样体肥大，因为一开始嘛，去开了这种喷的药，效果还是很好的，喷了几次就好了。然后今年他又复发了，去年也是这个时候，秋天这个时候的天气特别的干燥，空气那些也是那个时候那个鼻塞还有腺样体肥大的，今年也是。但是这个药已经没有任何的作用了，只是稍微的缓解一下，你喷一下它就能呼吸一下，过了几个小时后，半夜的时候就不行了，一直张着嘴巴呼吸，每天晚上都要起来喝2次到3次的水。2家医院的医生都说最好是做手术，因为如果用药吃药喷的都没有效果，而且喷的话这2瓶药基本上也差不多喷了差不多1个月了吧，因为都没有起到任何的效果嘛，就是叫我们去做手术。我们现在犹豫的不是钱，绝对不是钱的问题啊！现在我就是犹豫的，就是那个手术对小孩子的那个伤害。我跟海哥就是在权衡这个做手术的那种利跟弊。如果不做手术的话，很多人都说那小孩子到了10岁到12岁的话，他那个腺样体肥大他会萎缩之类的。但是我
怕等不到那个时候。现在涵涵才4岁，还等那么多年。如果不去做这个手术的话，医生又说可能会引起那种什么腺样体肥大的那种面容啊，什么什么的，反正会变丑之类的。变不变丑这个的话，我还不是很在意，最在意的就是什么？现在他就是那个鼻子呼吸的特别的困难，特别的辛苦，每天晚上就是不能一觉睡到天亮，翻来翻去。之前我也发过类似一样的视频，也有很多的网友给我私信，给了很多建议，说也有人说做手术的好，也有人说做手术的不好，所以的话我一直犹豫不决，到底要不要做。今天的话就跟海哥去了2趟医院，然后海哥就是说如果做手术的话想去大一点的医院去，然后的话下午我们还准备去另一家医院。多咨询一下，如果别家的医院大一点的医院，如果他有什么办法什么的，不能不做手术的话，就尽量不做手术啊。但是逼不得已的话，这个手术我感觉还是要做，毕竟的话利可能会大于弊，因为现在他那个鼻子的话已经严重影响到了他那个生活啊，睡又睡不好，吃又不想吃，他那个鼻子堵塞了，基本上是我感觉他应该闻不到那个食物的那个香味还是什么味道，什么味道都没有，吃什么都不想吃，现在饭也不想吃，注意力也集中不了，然后晚上的话一直张着嘴。最重要一点的话就是他那个咳嗽一直都不好不了，那医生也说了，如果他这个鼻子是这样子的话，他那个鼻子是好不了的。说了一大堆，意思就是叫我们要做手术。说这个孩子的话已经堵得比较严重了，堵了2/3嘛。上一次去做那个尸体的话，那个医生就说堵了2/3，但是那一次的话他又没有建议做手术，只是开了药，他就说现在先保守治疗，然后吃完药之后再去看的时候复查的时候，他又说建议我们去做手术。我跟海哥回来之后，我们都没有答应，两边的医生都没有答应。我们打算下午再去大一点的医院去问问看，看看还有没有别的办法。但凡能有一点点办法，我都不会去那个手术。但是如果每个医生都是这样子说，这个小孩子非做手术不可了，那也没办法，也只能这样子，为了他那个身体的健康着。好了，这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么多了。下午的话我还会跟海哥继续去医院去咨询一下。反正这个鼻子的话，我觉得一定要解决了，要不然的话影响太大了，不管是手术还是怎么样一直放在我心里面都成了一个心病了。我这个人就是，小孩子有点啥的我就受不了，知道吧？好了，拜拜。